连三开，没错，这就是我一个敬业的程度。为什么我每天都有洗澡、剪指甲，还是没有变得跟主播一样帅？混得很好，因为我没有每天洗澡啊。Brother, what's that? 你想洗澡不是每天洗，要有一个感觉在洗，不然你会把你的脂质给洗掉。脚人， Another one. 干啥小啦？安尼唔对哦。小啦，菜就多练，那你说的确实。菜就多练，输不起就别玩儿。And another one. 哎，不行这样啊，完蛋。剧本不是这样写的啊！不小心按到了，什么东西？它怎么有一个分身？过了，开挂哦，主播，来吧，你是谁？有一点难，有一点点难呢，这个东西。这可以告诉我这边怎么打？我看不懂啊，都是特效。我根本看不到他的动作，而且电脑又超卡。我是什么？哈？到底是小啦？这我们先打，我可以先打别的地方吗？这地图那么大。好了，我们先冷静一会儿，我先去打别的东西。可以，不然怕你等一下直接跳 game。对，感觉这边才是我该走的，刚刚走的那个太低能了。哎，加饭，罗杰说你是2486，要跳进来，你够格吗？先看你够不够格吧，要跳进来有点分量吧。跟你比还真的够。啊，我就一个垃圾，跟我比有什么用？哦，外送伙伴即将抵达，今天吃什么？是老麦的好朋友老肯。老肯来喽！脚感不会油油的哦，我不管了，反正我是肥宅啊。大家如果要点，一定要点这个菜喽，吮指套餐加1块炸鸡。如果你要健康一点，你就跟他说你要鸡胸肉。啊，报你名字有优惠吗？你们可以报我名字，但是没问题的。只是基本上店员会觉得你是智障。在健康店说鸡胸肉用水煮的。你去肯德基说我要1份鸡胸肉水煮的，连肯德基不是蛋挞，我有蛋挞，这是那个最后的甜点，好吗？来，这只 BOSS 也是最后的甜点。噔噔，不知道怎么叫那么多东西啊！快点，我的肯德基要冷掉了。过啦，你看。这不难啊，这不难啊。Oh my god！ おいしいね。可以讲一下人话。主播，你床底下有人。主播可以吃骨头吗？主播，你窗帘好白。主播，耶稣来找你了。主播，窗帘拉开，我在阳台。等我一下。What the dog doing? 那就叫你等我一下，你还走干嘛？可以喂一下观众吗 ？OK， 喂你们吃这个鸡块。
3糖醋酱，他没有给我糖醋酱啊。镜头油油的，擦一下，好。You are my sunshine. 那、你们要吃蛋挞吗？Oh my god！ 快高潮了，口渴了，好。有，想吃狗炸鸡，好，鸡翅可以吗？该带到键盘上了。主播，我想吃鼎泰丰的小笼包，你可以先订吗？还是要吃什么我一起点？为什么一直有人追踪我在吃东西啊？打法文没人看，然后吃东西有人看，那还是我一直吃东西，我吃24小时。主播，你要边吃边喊，我们中国实在太厉害了。这个炸鸡，这个炸鸡，老铁们，我们中国真是太厉害了，都是科技啊！我们中午的开水真的太万能了，别忘了多喝开水，中国文化真的博大精深。完了，我了。林马在害怕什么？你吃完太胖了，他在怕。我把它压扁是不是？